1月29日，朗朗在社交平台晒出全家福，为儿子庆祝一岁生日，并配文：“我们一岁啦，也提前祝大家新年快乐。”目前，朗朗一家人还在国外，看来今年的春节，一家三口都会在国外过年了。紧接着，吉娜也晒出相同的照片，为儿子庆生，夫妻俩都好有仪式感。吉娜配文：“我们一岁啦，提前祝大家新年快乐哟。”朗朗和吉娜在儿子出生后晒娃的次数屈指可数，两人将小宝贝保护得非常好，小家伙出生至今都已经一岁了，但从未曝光过正脸。不过爸爸妈妈都是大眼睛高颜值，小家伙一定也是高颜值大眼萌娃一枚。晒出的照片里，朗朗抱着刚满一岁的儿子，笑容灿烂，老父亲脸上全是幸福，抱着儿子不撒手也是将父爱一面展现得淋漓尽致。吉娜穿着漂亮的裙装站在老公身侧，她用手搂住老公和儿子，脸上同样洋溢着幸福笑意，夫妻俩露出同款笑容，简直太甜了。最后也祝他们一家三口永远幸福。